谢谢大家今天在这边听我唱歌，然后陪我度过这么愉快的夜晚。然后我觉得大家很幸福，台积电的所有朋友都很幸福，可以跟着自己的家人，跟着自己最心爱的人，因为上班工作就是为了生活，生活里面就是拥有你最爱的人，你的父母，你心爱的另外一半，还有你的孩子。所以希望大家在未来的日子里都可以好好的爱自己，保重自己的身体健康，心理也要健康，才可以爱你想要爱的人。然后希望在未来的日子里大家都有多一些的小幸运，这是我今天送给大家的祝福。Sure.
谢谢大家，晚安。谢谢谢谢我们的新生代天后一比，我们带来美妙的歌声，谢谢，好不好听？